黄美琪和男友钟建威拍拖多年，元旦两人一起去爬山看日出，美琪还在社交平台 po 文，感谢身边有男友一直陪伴自己，相当甜蜜。两人感情这么好，早前钟建威又被人拍到去买戒指，看来美琪大有机会在新一年升级做人妻。真的好奇怪耶，因为他去挑礼物，但是我都没有我没有收到哦。我有看那个新闻，最后我问他，他说没有，去看看而已啊。就这样带过就算了。对啊，你看我都没有。哦，讲完看看而已就算了。对啊，应该是我的吧。好空啊。但是我没有他。好空哦，需要点东西哦。希望是我。但是他最近有没有一些举动是比平常不一样呢？哎，有啊，他今天早上送我回来啊。我今天早上8点要开工。他平常不会吗？他平常不会啊，那么早，真的，他就说啊，他昨天我说我明天送你回去，我说为什么？没有啊，就是送你回去啊。我说不用啊，我自己去了就好了。他说，我送你回去了，就这样啊。我说哦，好啊，好啊。之后他回去吃早餐，好奇怪。哦，有点奇怪啊，真的是。对啊，美琪每年都会为自己定下不少目标。好像之前就开餐厅，学习各种专业技能。至于2021年，美琪就说要进修厨艺。因为我其实是一个很喜欢挑战的人嘛，就之前就开餐厅啦，之后还有今年就考了3个牌啊，就咖啡啊、上水啊，还有潜水。之后我想就可能在明年的时候就去找一个师傅。跟他学艺，学什么？就厨艺啊。哦，厨艺啊。就可能是宝哥吧。啊，宝哥。因为我好喜欢种菜。之后他在，我们的节目里面，他每个星期煮的我都好喜欢吃。哈。还有他是姓黄的嘛，我是姓黄的，就是黄美琪啊。对，最后我就说啊，要不要找他做我的师傅？要看他。愿不愿意收我了？对对对。哈，那从一开始要洗碗，你 OK 吗？现在有洗碗机。